今天朋友带我们来了个新的地方啊，就是我身后这条小河。你看水草特别多啊。远处呢有一个老师傅在钓，老师傅也比较热情，说那边打过窝，叫我们直接过去钓。但是这不太好意思啊，一会儿我们自己下去啊，在那边就是水草比较茂密的地方，自己去开窝，自己打窝啊。是种草区啊，看朋友特别到位，帮我开了一个草洞。啊，这个草洞我一看啊，就感觉要连杆的样子。来了，终于，哎，个头还不错啊，有个1两半。窝子打下去半个多小时了，刚刚上的第一条啊。今天呢还是用摇3摇做料，因为最近温度啊还是比较高，真的是果味的啊。杆子呢选的是10米的，正好钓对面啊，普锐斯的新款征途，0.8的通线，5号的海西啊。来了，底接口啊！哎，这条还不错啊，还行啊。哦呦，哇塞，可以啊，又不小。哇，看来今天朋友带我们来了一个挺好的地方啊。目前来看，鲫鱼个头都不错。来了，草洞里上鱼了，好现象啊！本来以为草洞里面上鱼可能会稍微晚一些啊，开的动静比较大，开了个头，开了个好头。走你！还是草洞里上鱼有感觉一些啊，说实话。虽然说和草边啊大小都差不多，但是我还是宁愿钓草洞。来吧，终于3连杆啊！草洞里面，哎，草洞里面是来鱼了啊！目前啊，我们只钓了2个窝，一个是草边的，一个是草窝，水深一样的，5、60厘米，比较浅啊。然后朋友也说这条河普遍就比较浅，但是呢，这条河水草比较多，感觉还是挺长鱼的啊。继续。来吧，这口非常稳，而且个头也还非常不错啊，偏大一点，比一般的。来嘞，终于第2个草洞出鱼了啊！而这个草洞啊还要浅，比其他的几个窝子可能还要浅了10公分。来嘞，这个草洞又开始了啊，里面开始有泡了，我感觉又开始进鱼了。来嘞，终于，草洞啊，上鱼真的是确实有感觉啊。我们今天先撤了啊。今天呢，这边环境呢真的是非常不错，这个地方也是第一次过来啊。然后鲫鱼个头我感觉其实也还可以吧，在这个季节来说。但是呢，今天草洞里面上鱼其实整体不是特别好，主要可能是草洞啊新开的原因，动静闹得比较大。然后光水其实口要好一点，但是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钓草洞，所以说这个草洞啊留在这边，抽空啊再来试一下。我感觉今天可能是新开的原因。最后看一下鱼货。鲫鱼嘛，还钓了1、20条，整体大小也都差不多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边啊，希望我们家简单关注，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